王星于台北报道，陶喆出道21年，在美国及加拿大举办。陶喆2018初心演唱会 Hello, Hello. 演唱会唱到今天你要嫁给我时，他自曝创作时我还是单身，随即邀请台下粉丝一起唱。由于回到美国开唱，陶喆相当紧张，体重掉了4公斤，腰围也少了1号，上飞机后30个小时都没办法合眼。这次更将望春风改编成台湾味的纳卡西版本，希望能带出电子花车的风格。唱到今天你要嫁给我时，陶喆随即邀请女歌迷一起合唱，看到其他粉丝涌上想拍照，他也搞笑的向妻子 TENNY 喊话，老婆不好意思，只是拍拍照工作而已。 Where are you? 最后则将爱很简单送给大场的粉丝。陶喆赴美国开唱，种子提供陶喆赴美国开唱，种子提供陶喆与粉丝合照，种子提供